大家好，我是老船长啊。台北股市啊，今天也是有惊无险啊，开盘往下走，对吧？因为昨天美国股市不好嘛，但是呢，开始往上拉，勉强收红，小涨29点，重点不是在涨几点，而是在怎么样，成交量只有1800多亿。量跑到哪里去了？很简单嘛，大家怕嘛，是不是？你看现在那个军机有没有？我们的军机啊，跟老共的军机啊，在天空上吵架，两个这样，像小孩子一样，好不好笑？对不对？两边都不敢开火，干脆用骂的，是不是？啊，我真的很不希望看到这种情况，因为你知道有一些人的这个 EQ 啊不是那么好，万一啦，两个真的大吵起来了，对不对？其中有一个心想林北跟你拼啊，是啊，开战，对不对？那股市就不用讲，就直接就下去了，还讲什么呢？所以啊，我希望双方都一定要有克制。那我们这边的这个国军呢，飞行员，我们一定要要求他不可以在言语上来跟对方怎么样挑衅吵架啊？他怎么讲是他家的事，你不要理他就好了嘛，对不对？他如果没有水准、没有教养，你理他干嘛？是不是？你跟他吵就会赢了吗？所以这个国防部长应该要交代下去了，因为我看到那个昨天电视播出来，我是觉得这样子不好容易擦枪走火啊！你逞一时的口舌之快，万一搞出战争怎么办呢？对不对？那股市一天蒸发用兆来算那你要不要负责？对不对？你是国军，我们训练你是保家卫国，不是叫你去跟对方吵架。至于我再说一次，对方如果没有水准的话，不要理他嘛，对不对？你不能因为说哇他跟你吵，你就要跟他吵。那你翻开那个军人交战守则里面有没有这一条？敌人干掉我们时，我们要干掉回去，没有这一条啦。对不对？他如果开火，你当然要还击啊，那不用讲，那就战争就要开始了，好不好？好，这是小弟的一点浅见我不知道做股票的朋友认不认同虾米当然认同嘛，我就知道你给他戏不是给他股票怎么样帮盘好啦，这个很正常所以今天大家还是会怕，对不对？成交量只有1800亿很多人都在怎么样观望。有没有人看空？一定也有人看空啦只是说放空都被嘎死了，对不对？因为毕竟今天收盘是15000多点，不是13000多点大家这一点要搞懂我们来看日线，有没有这一段有人放空嘛，赚钱我们恭喜嘛，对不对？但是你到了这边怎么样？你还在看空，那你今天一定被嘎了嘛？这收盘几乎收在这个波段的最高点附近了，对不对？那如果再往上走呢？是不是？但是这个量不够目前看起来几率不大可能就是在这边混你去放空，你绝对占不到便宜的，因为每一天都有很多股票涨停板，你做多会赚钱的，只是 your teacher 对你的老师他不希望你赚钱，我们只能够这样子去分析不然为什么很多股票在大涨他叫你去放空呢？这我就不懂了空了半天，不但没赚钱，还被嘎死对不对？我们总不能说是你的老师希望你去死，不能这样讲嘛，对不对？这样不厚道。就你的老师希望你不要赚钱甚至赔钱。好了，这个看节目轻松一点，因为最近大家很紧张对不对？很怕这个对岸说这个以后军演叫不定时军演，哇，这句话如果讲出来就完了我告诉你，他就完了。那你那些什么商船对不起，那个客机有没有？你是飞还是不飞？你商船走还是不走？他跟你说我不定时被打到是你家的事对不对？所以这个很糟糕之前他告诉你我是几月几号到几月几号军演，那大家还可以说避一下嘛，对不对？他如果后面跟你说我不定时，那怎么办所以我觉得这个美国这很可恶的 America 捅出来的篓子然后自己每天说自己是什么世界警察老大，对不对？
有事情尾巴夹了就跑。你拜登要出来讲话啊，对不对？你看川普在的时候，虽然川普也是个神经病啊，但是毕竟川普他比较怎么样，对中国的那种强硬的程度是远远高于拜登的。大家有没有那种感觉？所以川普这次卷土重来，我认为他当选的几率会很大。因为拜登，大家看他每天那个样子，对不对？没有人还转过去握手，你跟鬼握手啊，对不对？好，该退休就退休了，全世界交在你这个人的手上，你不要把全世界都怎么样，跟你一起陪葬，我觉得这样子是很糟糕的。好啦，这些事情呢，有的时候想到，我只是把投资人的心声讲出来，对不对？你们现在心里面很烦嘛，我知道，但是我说过了，烦是一种情绪，它是一种感性，那你就会追高杀低，你就会贪婪恐惧，认不认同？跟他洗老船长，对，那我们就必须要透过科学的方法，把我们的感性所带来的风险，把它降到最低。大家赞不赞成？赞成啊，老船长。那你嘴巴是说赞成，可是你有没有工具？你没有，所以你继续追高杀低，你继续贪婪恐惧。我的会员不会，各位懂意思吧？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大盘现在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是空方架构还是多方？手指头拿出来，跟着老船长按一下，有没有？这里按一下，好，大家看有没有？还是在多方架构，没有改变。所以你的老师跟你说要崩盘了，你听他讲讲就好了。等到真的万一往上拉上去的时候，他一定会改口说这个盘要做多我都预告在前面了，因为这种事情不是第一次发生在台湾的这个股票市场很多分析师都胡说八道的，讲完不用负责任的很多啦，你长期观察你就知道了。好，那我不用告诉各位多空我的看法跟感觉，完全以王冠 AI 指标他说了算，因为他不会贪婪恐惧，他也不会怕老共的飞机啊，对，你会怕啊？老船长为什么不用怕万一打起来问题是还没有打起来嘛？那你每天都在怕，我就跟你讲了嘛，我昨天不是跟你说吗？外星人要攻打地球，锁定台北那你怎么办？我们只能投降，因为外星人来，我们一定死啊。那当然是要投降啊，投降他不见得还放过我们呢，对不对？所以不要去想那么多要不然你就退出股市。既然你这么害怕，你退出股市嘛，那你退出股市的话，真的发生战争了，钱也变币值啦，家园也变废墟啦，你也没有用啊。老船长，你这样讲的话，那就是说我们抛开这一些，我们就是怎么样，按照这个科学的方法来操作就可以了。对，就是这样子。所以最近很多人都把股票怎么样乱砍掉，然后又看到股票拉上去昏倒，对不对？好，那我现在先讲3档股票那这3档股票今天是收黑的，是跌的但是呢，你在我的王冠 AI 系统你去看，它可能是红的。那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老船长要不断的把正确的观念来跟大家分享，这样子你们在操作王冠 AI 系统的时候，你才会记住老船长这个事情已经讲了180次了，只是呢我们还没有记住。好，你来看先看第一档3362，好，3362，各位看一下3362今天送你一根中黑，对不对？好，看这边比较清楚。好，轰天雷先进光，对不对？你昨天买的人，今天全部都套牢，没错吧？你看昨天买这里全部都套牢。老船长，昨天是王冠红，为什么不能买？你38昨天是王冠第18红，你也在买，我真的是怕了你。跟你讲买王冠第一根红，你是听不懂大赚。你非要买王冠第18红，活该。股票市场哪一种人最惨？3个字，讲不听。我在节目从5月讲到今天，我说你就要买怎么样？王冠第一根红或者是第2、第3都无所谓，但是你不要去买王冠第18、28、38根红，因为有太多股票，你手指头这样嘟嘟嘟，每档按出来就1秒钟，你也不用思考，也不用想，也不用研究，多方便啊！当你按出现进光，你昨天要买的时候，你一按王冠第18根红了，你去买它干什么呢？
对不对？当然，我不是说它不会王冠第38根红，只是说那个风险就高了。我们可以怎么样？去买风险低的啊，未来获利空间也许比较大的，这样对你来说不好吗？不香吗？老船长是有道理啊。问题是我们没有安装王冠 AI 系统哦，那就是你的问题，不是我的问题，好不好？所以昨天去买先进光的，今天套牢的朋友，你不要怨天尤人，好不好？因为你不相信科学，所以你要付出代价，就这么简单。好，再来，我们再来看下一档哈，这一档是1514。好，各位看一下，一样啊，这大概王冠第28根红了。好，1514来，1514哈，对，你昨天去买雅丽的，昨天是王冠红的范围，对不对？第28根红啊，王冠。奇怪，王冠第一根红买不是很爽吗？有机会大赚吗？有啊，你非要去买到这么后面呢？各位观众，你们有没有发现，我讲前面那一档跟这一档一样的道理？科学就是反复的实验，你得到相同的结果才叫科学，对吧？我从5月讲到现在都一样，所以昨天去买雅丽的朋友，今天送你一根跌停板，刚好而已。你不要怨天尤人，因为你不相信科技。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好，那么很多人呐，他说我这个不姓张，也不姓王啊，那么也不姓邪啊，很好，哈哈。那你就看第3档股票啊，第3档呢，好，我们看一下，好，3221漂亮，3221啊，希望你没有了哈，有没有？送你一个大黑棒，哈，3221哈，你来，昨天买台加硕的，今天怎么样？中枪啊！哦，这输死了，对不对？好，这也是一样啊。昨天大概王冠第10几红，第18根红好了哈啊，你非要去买王冠第1根红好不好？各位观众好不好？会不会大赚啊？不信邪没关系啊。所以我说我要带你买王冠第1或第2根红嘛，你来跟着我操作嘛，对不对？那我们示范是怎么示范的？我们做跟讲都一模一样，对不对？我们的中磊是怎么操作的？各位看一看，5388，对不对？王冠翻红，我们进去，然后呢，报到昨天涨停板出掉。老船长，你白痴哦！今天又大涨你们昨天出太早，我想出一张嘴都很厉害，没关系，我就老老实实告诉你，我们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只有重压这一档在这边。然后呢，全部都卖在昨天涨停锁。今天这一段涨的，我们1毛都没有赚到，没有关系。我们呢，已经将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带到另外的王冠1、2根红，全部重压。今天收盘也是大涨。啊，老船长多几支，我干嘛告诉你？我跟你又不熟。昨天你有没有打电话来我们公司？没有，对不对？所以你今天一定跟不到，很正常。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呐。
中磊已经多少红了？各位自己看。我刚刚节目开始讲的这3档股票，就告诉你要小心了。网通股，我们做的是全市场最漂亮的啊，因为我们所有会员只有全部资金只压一档，从底部开始一路拉上来，赚最多。你就不一样了，你报了一堆的股票，大盘涨你的股票跌，大盘跌你的股票还跌，我不知道你在干什么，你还交会费，对不对？全国只有我是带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只压一档的，只有我。哦，有没有赚？各位自己看，我们一路报到这天才出，大赚了。好，那后面最后面的尾巴留给别人赚。好，我们去买那个刚刚好，才刚刚翻王冠红的，而且啊，这一档你注意看哦，哈，你如果全压的话，后面应该会喷出啊。因为股票市场它有所谓的一个流行的趋势啊，那么网络通信啊，在刚开始流行的时候，别人都是讲什么起基啊，对不对哈？哎呀，这个重旗啊，讲一些有的没的哈。那我告诉你是比较绩优的中磊啊，没有人认同。到昨天大家都在讲中磊，我心里想说差不多了。好，通信网络要告一段落了。好像今天的3047啊，这个爆出大量有没有10万张？我搞不懂哎，就是因为它是网络通讯，所以你们都要去买，是不是？看一下啊，这公司啊，上半年只有赚0.62，没有那么好了。哦，大家不需要这么拼，懂我意思吗？哦，长长的上影线呢，这个报历史天量，那万一明天没有高套牢怎么办呢？对不对？你真的要买讯州，什么时候买？哦，我说你如果一定要买的话，可不可以赚钱？可以啊。哦，你昨天买也可以啊，对不对？或是你这一天买也都可以啊。你就是不要今天买嘛。你今天买的话，就怎么样？套牢的几率很大，而且报历史天量，对不对？我没有说它一定不会涨，只是说我们来到股票市场，你要把风险降得比较低。这样各位懂意思吧？还有一档，比如说1524的耿鼎，啊，好，耿鼎，大家看一看哈，1524，我们的系统告诉我们什么时候买，1524，好，这里买好不好？各位观众，这边买好不好？你认为好不好嘛？所以科学会得到相同的结果，你反复的试验啊。那没有100%准的，但是我老船长的扣讯可以怎么样帮你做 double check 的动作？因为有一些股票它就是怎么样，它虽然刚刚翻王冠红，可是它地雷股啊，什么主力炒作股，那个我叫会员不要买啊。大家懂意思吧？你看我们王冠黑全部都不买，已经把绝大多数的风险给排除掉了。王冠第18、28、38根红我们也不买，哦，就避免了追高的风险。我们买那个王冠刚刚翻红的，而且老船长帮你操刀，帮你看是不是地雷股，对不对？那不是的话，我们买进去，对不对？是不是很安全？像现在最近流行的网络通讯，我说过已经要告一段落，因为再涨就超乎它的怎么样，它的基本面了。哦，我话都先讲在前面，哦，你不要不相信啊！你看中磊哦，全市场我们做的最成功的，今天26000多张的量，创新高量缩，好，攻不上去了。我有限嘛，因为它现在已经涨到100多块，它的你看它的基本面嘛，对不对？今年大概赚个7、8块嘛，是不是？哦，基本面虽然好，但是因为有比价效应，有一些股票基本面不会输给中磊的，今天没有涨，对不对？那当然啦，未来就是换那些补涨啊，这些下来这样子在那边混，大概就是这样子。哦，你已经错过了那个网络通信开始起涨，像我带会员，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全部重压中磊的那个时候，再给你看一看是不是真的嘛？啊，你再看一下啊，你自己觉得啊，我们这边买的嘛，对不对？是不是等于是要开始起涨了？就一路怎么样报上去嘛？中间有修正，我们看还是王冠红都不要动嘛。只有我会带着所有的会员全部资金压一档，然后怎么样？中间涨跌震荡，我们都还继续抱着。那你中间有新参加的会员，我都说所有的资金全部重压。如果我说谎，每一个在看我节目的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那当然啦，最后面那个尾巴我们给人家赚，我们已经把所有会员所有资金今天全部重压一档，
也是开始大涨，刚刚开始涨。那你昨天没有打电话进来公司的朋友，你就猜吧。啊，你跟老船长通灵。啊，如果你知道是哪一档，千万不要花钱参加会员，浪费钱，对不对？所以我就昨天就问你嘛，哈，啊，我昨天有没有问你？我说中磊下一档你跟不跟？啊，没关系啊，跟不跟在于你自己啦。啊，但是未来我开牌，我负责开牌，你负责昏倒，这样就可以了，对不对？我们中磊是就这样爆到最后大赚啊。那过去这段时间你到底在干什么？我们在大赚，最后的结果你大赔，还有你现在手上所有的股票都套牢了，怎么办？我现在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只有一档股票，今天收盘大涨，我不能开牌，因为这是会员的权利。而且我再告诉你们，你们就一直在那边网络通信啊，车用电子，我告诉你，已经走到末端了。真正接下来要涨的就是我们今天压的这档股票，类似这一种，就是怎么样？它是铜板股，但它的获利啊，远远超过什么讯州啊、什么耿鼎啊。大家懂意思吧？你们不要炒过头了，题材炒了半天，结果 EPS 还出不来哦，那就有限哦。你套在高档你就完蛋了。我先跟你讲哦。因为它没有办法用基本面支撑，你要看本益比这么高，会修正的。哦，那我跟你讲的是，现在网通跟车用流行完了，流行铜板股，对不对？那我们压的这档铜板股是真正获利超好的，本益比不到10倍的，而且呢，我不能透露，我就透露一点，就是你们就知道，这个是一个很先进的观念，就全世界这一块也是在蓬勃发展的。当然啦，它跟车电有一些关系。但是绝对是你们想不到的。那今天大涨了，量才慢慢温和出来，这后面会喷出的时候，我再带会员出，这样就可以了，啊。哦，还来不来得及啊？好，我说过了，当我带会员买一档股票的时候，如果你是新参加的会员，哦，我认为可以买，我就说请新加入的会员所有资金买进。如果我一看不行，我们今天要出了，我不会带你买，这样你放心了吧？你昨天没打电话进来，对不对？那你今天要不要打，你自己决定，我也不用。拜托你了，好不好？我也不用勉强你，随便你。好，你不离开那个把你当猪脑袋的老师啊，你现在满手套牢嘛，那就证明你就被他当做猪脑袋啊！不然为什么台北股市从13000多点涨到15000多点了？怎么你还是满手套牢，跟13000多点一样？那你参加投顾干什么？你交会费干什么？对不对？你说除非所有的股票都在跌啊，那没有涨的啊，那另当别论，有没有？每天都有股票在涨啊，那我示范给你看，我们是怎么做的，而且我没有办法诈骗每一个会员要赔5亿8千万。那你如果是参加我的，你今天的命运就是怎么样？你没有套牢啊，你今天买的这张股票还是赚钱呢，对不对？没有别支股票，因为我认为准的话，1支就够了。你的老师叫了10支、20、30支，就是要拿出来表演啊。有时候猫到1支涨停板，他说会员赚10%，你才赚1%不到啊。因为他叫了20、30档，你资金分配结果你赚0.5%，好不好？那跌的都不要算了，对不对？那你有这种遭遇，就证明你是猪脑袋，没有什么，就是这样啊。我现在也不用很客气的讲，因为我就觉得那是你自找的。因为就像很多年轻人就是不脚踏实地，要去柬埔寨啊，追求高薪，还什么警察把他拦下，他说上帝给的礼物，神经病！这些人呢，我看难怪在台湾混不下去啊，对不对？警察叫你不要去，你还要怪警察？你说这种人脑袋是不是有问题？一样的道理啊。你参加投顾交了会费，对不对？没有行情就算，有行情，你现在还满手套牢的股票，那你交会费给他，你认为 OK， 那你就继续当他眼里面你就是猪脑袋啊，那讲什么？对不对？我说过，我尊重我所有的会员，我怎么说我就怎么做。会员在看，大家都有安装王冠 AI 系统，我没有办法造假。厉害吧？你的老师就可以造假，就可以骗人，我没有办法啊！这一档股票我们现在新全压的，我希望我不要到时候我开牌你真的昏倒哦。还没有安装、没有参加的，赶快打电话进来，现在开始拨打。本图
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